他批评很多啊。从前这个出家人呢，在中国明朝以前呢，出家人要考试，不是随便可以出家了。而且考试非常严格，为什么呢？出家，你看经上讲的“天人师”，就是说你有没有资格做天人师？如果没有资格，不能出家。因为你出家，皇上就喊你老师。你想想看，你能不能做皇帝的老师？你能不能代替皇帝教化一切众生？所以他考试当然要严，考试那个及格证书是皇上发的，亲自发给你，这个证书叫度牒，你拿到这个度牒，你到哪个寺庙，找哪个和尚给你剃度，皇上不管你，那就承认你有这个条件，所以很严格，在普通的学问。要跟净寺相等，然后还加上佛学，所以他在社会上地位很高。你这个一般是大官贵人见到你不能不尊敬，为什么呢？你的德行、你的学问超过他。所以无形当中啊，用现在的话说，这个出家人是所有各级的这个官员的。顾问呢，他有什么事情解决不了了，他就跑到山上来向你请教。你就有能力指导他。那么这个制度啊，顺治把他废除掉了。我们晓得顺治皇帝出家了，大概他也没办法去参加考试。他要是不废除，他出不了家。这一点私心呢，他把他废除掉。所以这个废除掉之后啊，这个出家素质就不起了，这到现在就一落千丈了。现在出家没条件，你是怎么行的？所以比不上，基督教，基督教、天主教，没法子跟他相比。你是天主教的这个神职人员、神父，最低限度是高中毕业。高中毕业了要念神学院。神学院毕业出来之后。才能够担任这个神职人员。那么再高一等上是大学毕业、研究所毕业，再去念他们的神学院。我过去在神学院教过书，我对于他们很了解，我很佩服他们。他们的这个制度素质确实比佛教好，比佛教高。这个我们决定不能够由，它是不同的宗教吧，就以不同的眼光看待，这是错误的，人家好的地方啊，我们要赞叹，要学习。那么这个佛门里面遇到障碍，求佛菩萨加持，这个就是正确。最重要的是自己要真正如理如法的修行，才会有感应。下面一个问题，他说：“奶奶生前对人不好，但过世时没有生病，也很安详。请问呢，他老人家不学佛，又为人不善。”这样好的瑞相是否能去善道？不一定，不一定去善道，但是可以肯定他不受苦，就是在卧道里头也不受苦，这个是可以能够肯定的。他这一生没修的善，过去生中修的大善，他有余善，道理在此地。否则的话，他不可能呢，他走得那么安详。
这是都是有善根啊。如果这一生能修善的话，那就更殊胜啊，更好了。下面第五个问题，他说家中长辈过世啊，晚辈子女因故没有在身边，是否不孝？现在讲这个词很难啊，在这个时代看孝子不容易啊，太难了啊。这个孝啊，不一定是长辈过世啊不能参加了，长辈没过世的时候你孝不孝顺啊？你要不孝顺的时候还在乎这一点吗？最重要的啊，长辈在世要懂得尽孝啊！啊，在他过世的时候，这还是看时间因缘啊，总要是尽可能的抽出时间呢去照顾啊。如果实在没有法子离开，你的工作繁忙，有其他的原因，可以，啊，这是你有确确实实，你有理由，啊，或者是你家里面兄弟姐妹多，啊，确实有人能够照顾，啊，那么你用你尽孝方法很多。啊，最殊胜的方法，法布施啊！啊，法布施里面是印经啊。你说现在我们做这个光碟啊、录像带，这些都是属于法布施啊。如果自己有力量啊，请法师讲经。这个功德专门用来超度，好啊，太殊胜了啊。请不到法师，如果你有能力啊，用这个光碟录像带了，讲经的录像带，在电视台买一个时间啊，播一部经啊，经的长短看你自己的力量，有这个能力长一点可以播一两个月，没有这个力量播个三四天都可以。这个功德非常殊胜啊，那这是真正尽孝啊啊。就方法了很多啊，不在乎这种形式。底下一个问题，就是弟子的儿子从小沉迷打游戏机、赌博等不良爱好，使家人很烦恼，请问师父，弟子应该怎么做才使儿子迷途知返？你带他到庐江汤池啊文化教育中心去学两三个星期就不一样啊。这个是现在有很好的这个机会呀，你要让他接受啊，伦理道德因果的教育。第七个问题，是因当地道场不愿意做三时熄念，请问居士个人在家中播放三时熄念光碟，随着做佛事，这样如法吗？行啊，这个佛法里常讲诚则灵啊，你自己有个真诚的心啊，就会有感应啊。你把功德回向啊给某一个人，他真的会得好处。